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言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言是目睭看悬无看低。伊的意思是讲，目睭干那看悬的所在，无咧看低。若是有人甲我讲，我目睭看悬无看低，迄毋是咧甲我讹乐，伊检采是咧讲我做人做事无实在，干那会晓一直撞，想要变较悬的，拢无咧顾身边兜的人甲事，嘛有可能是咧讲我独独看会起好野人，看善食人无目地，无论是倒一款，拢毋是好代。咱着毋通做一个目睭看悬无看低的人哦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